哦，沉呐。稍等啊，稍等，一个个来。翻个不翻这捡不了。捡豆也不好捡呐，不是谁都能捡了的。那多嫩呢！微信收看会员，不要边上，大哥，这块呢？会员，那我先把这边也行哈，挺嫩的。来，再套一个。我收一波吧，刚才有扫码是吧？哎哎，给你收上了。行，收起来吧，大哥。再收两个，20的，15、16，扫了，收上。啊，行，这儿收了，这儿收了，来给我吧。行，我就收到这儿，阿姨啊。那你就扫。没有豆花了？豆花呀？有吗？豆花没有了吧？能。没有了。收了10来个人，没事，能记住。啊，没有插队的就行，插队就完了。啊，你的啊，来吧。啊，来这块大的不？那我就稀罕这家，你捡你看。好。刚才收到这阿姨说啊，行，收到你那我知道了。这块多大呀？这豆腐。一起收了10来个人。微信收看会员。微信收看会员。啊。再给个大。行。收着了，收着。哎。好，来喝。后边也过来了。微信收看会员。微信收看会员。哎，好。这条没捡好，这条3块钱吧，我找你1块钱。没事，让我捡裂了啊！我不能那啥，不能欺骗顾客。微信收看会员。坏了就坏了。会员。有啊，排会儿，叔叔。哎，好。愿意要边吗？行，不要给这儿了。哎，好，是我的，这都装里吧，白瞎了都。微信收看会员。啊，有，那块还有2盘。行，知道了。啊，那个我自己抬就行，那个轻就。啊，那行，没有变形了就是。谁要这个稍微变点形，其实没啥事儿，其实挺好。要不你捡下一板，下边反着点。这就行，不用。我你套袋儿，你骑摩托？对，这回颠上碎了。啊，那你骑摩托肯定要颠的。